如果你是一个权臣，现在废掉一个皇帝，请问应该用什么理由？在两晋十六国，大司马桓温会响亮的回答说：皇帝不能生育。虽然咱们的视频要努力追求高端，但历史的发展往往会脱离现实轨道。这种惊世骇俗的话不仅说出来了，而且满朝文武忌惮于大司马的威势，竟然全部都同意了。今天我们就要用一期视频来看明白，到底应该如何废立皇帝，也看完枭雄桓温的落幕时刻。公元369年9月，一支刚刚吃了败仗的军队行走在萧瑟的江淮大地上，而这支部队的统帅就是东晋大司马桓温。半年前，东晋朝廷的文武百官全部集合为他送行，激励三军凯旋而归。如今战争已经是输得一败涂地了，那桓温也就应该找个理由让自己过关了。于是桓温一封奏报打给朝廷，说是因为侧翼部队的元贞迟迟未能开通第二战场，这才导致主力部队压力过大，最终崩溃。有一说一，元贞确实有过失，比如最关键的问题就是因为他始终攻不下石门，这才使得桓温的主力部队难以逃脱被鲜卑骑兵部队威慑的命运。但元贞就不这么想了，在元贞看来，主力是桓温掌控的，资源是桓温占有的，战胜了功劳也是桓温的，就算自己有过错，那也不能全让自己一个人背锅呀。桓温这样说，这明显上是报道上出现了偏差，您桓大司马也是要负责任的。所以元贞也没客气，他也给朝廷去了一封奏报，表示不服，要求实事求是的分割责任。不过对面毕竟是大司马大人，东晋朝廷不敢得罪，最终决定就由你元贞来当这个冤大头吧。收到消息的元贞当然不愿意了，一气之下他竟然直接占据寿春城造反了，并且转手就邀请前秦、前燕派兵前来接管。淮南地区我们已经是非常熟悉了，从司马氏篡夺大魏江山的淮南三叛开始，100年来这里都是扼守江东朝廷最关键的前哨阵地。桓温本来就一肚子的气，现在一听说元贞要造反，更是火冒三丈，旋即率领剩下的部队掉头开始围攻寿春。由此可见，东晋的内耗实在是太严重了，短短半年就接连发生了3次北伐战败、桓温元贞内讧、元贞夺城造反、大司马震怒等一系列的变故。这些事件也理所当然地震动了正在主政的会稽王司马昱。11月25日，会稽王离开中央，亲赴一线，与大司马桓温在滁河流域展开亲切会晤。史书没有记载两人见面之后说了什么，我们只知道会谈结束之后，桓温的儿子桓熙升任了豫州刺史，而豫州刺史恰恰正是造反的元贞的职务。可以看出，此时东晋朝廷还是不敢得罪桓温的，只能羁縻随境而已。不过事情的发展往往会出乎人们的意料，谁又没有想到，原本刚刚经历军事上惨败的桓温，却在政治上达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高度。随着元熙成为豫州刺史，从巴蜀到荆州，从江州到豫州，再到扬州、徐州，漫长的长江沿线已经全部落到了桓温家族手中。而这个辉煌的成就是当年的王敦、王导兄弟和余亮、余兵、余义兄弟都不曾达到的。而桓温占尽气运的事情还在发生。虽然元贞在造反之后也曾呼叫过前秦、前燕救援，但彼时的两国正在展开灭国大战，根本无暇顾及。更意外的是，元贞在占据寿春之后仅3个月就因病去世了，整个造反集团只能继续围绕在元贞的儿子元瑾的旗下苦苦抵抗。公元370年11月，苻坚王猛入邺城，前燕灭亡。北方风云变动后2个月，桓温攻克寿春，将元瑾及其党羽全部处死。至此为止，桓温的第3次北伐战争才算全部结束。按照史官的逻辑，桓温消灭元瑾之后，就开始露出了尖锐的獠牙。据说桓温第3次北伐的目的，就是希望借助战胜之威，赢得更大的声望，从而有机会去求取那个让他魂牵梦锁的功绩。而且相关史料早就记载了桓温有不臣之心。有一次，桓温当着一部分心腹的面喃喃自语道：不能再无所作为了，不然到了地下必然被司马师、司马昭哥俩所取笑。而我们知道，这哥俩最大的功绩就是篡夺了大魏江山。又有一次，桓温还为自己的野心大放厥词，说大丈夫要是不能流芳百世，那不如就遗臭万年。可想而知，所谓流芳百世是指做一个忠臣孝子，而遗臭万年大约就是像司马昭那样篡位。此外，桓温似乎还对王敦的行径情有独钟，兴趣盎然。他在路过王敦墓的时候，曾经发表了可人可人这样的感慨。而这个王敦曾经发动2次叛乱，是东晋一朝彻头彻尾的大坏蛋。总之，按照史料的说法，
截止到扑灭远景，桓温野心家的嘴脸可以说是跃然纸上，呼之欲出。那么为什么史官一口咬定桓温就是彻头彻尾的大坏蛋了呢？原因就在于他为了找补方头大败的失利，主动加强权威，进而威慑朝廷，做了一件封建时代难以评论的事儿——废立皇帝。寿春光复之后，桓温曾经问自己的心腹西超说：“拿下寿春可以洗刷当年在方头惨败的耻辱了吗？”西超则是实事求是地说：“恐怕还是不行。”那该怎么办呢？成熟的下属不仅会提出问题，还会给出自己的解决方案。不久之后的某一天，西超在桓温家留宿，俩人高谈阔论到深夜。这时候，西超突然压低声音问桓温说：“明公未来有什么打算吗？”桓温听完，知道西超肯定是话里有话，于是借坡下驴，问道：“西参军似乎有话要讲。”西超说：“明公身居高位，承担着天下的重任，如果不行当年伊尹放逐太甲、霍光废黜昌邑王那样的事儿，恐怕不足以镇压四海，振服宇内。”桓温一听，既然下属已经把话挑明了，自己也就别再装腔了，于是与西超一拍即合，决定以废立之势来镇压四海。要说这个阶段的桓温胆子是真的大，此时的他已经成为了继霍光、董卓、司马师之后第4个敢直接废皇帝的权臣。而诸如王莽篡汉、司马炎篡魏时的废帝，则是被包装成了禅让的形式，这个我们不再论述。此外，最能表现出桓温狂妄大胆的地方，就是他找出来了废帝的理由。纵观整个东晋一朝，除了开国前后的元帝和明帝以外，其余的皇帝都没有什么存在感，都只能在轮番坐庄的琅琊王氏、颍川于氏、龙亢桓氏下瑟瑟发抖，艰难度日。当今的皇帝司马懿也是一样的，一直以来他都小心谨慎，做一个乖乖的盖章机器，门阀们让他干啥就干啥，基本不存在什么明显的错误。所以桓温想要废掉他，按照一般的理由就不太好使了。但在桓温看来，皇帝的尊严根本不需要照顾，于是他跟西超一合计，找了一个非常侮辱人的理由：皇帝不能生养。说皇帝不能生还不算完，桓温还放出风来，说皇帝现有的几个孩子都不是自己的种，都是由襄龙、季好、朱灵宝等人与皇帝的妃子如田夫人等苟且之后诞下的，其目的就是想让别人给自己续儿子。这下好了，按照桓温的话术，皇帝不仅无能，而且污染皇室血脉。那为了大晋江山考虑，桓温也得走流程废皇帝了。按照上古传下来的操作典范，废立皇帝拢共分为3步：第一步，获得太后诏令；第2步，把皇帝废了；第3步，再立个新的。因此，桓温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获得皇太后的批准。公元371年11月13日，桓温从广陵回到建康，开始做太后除算子的工作，请求废黜司马懿，立正在辅政的丞相会稽王司马昱为帝。楚太后是康帝司马越的皇后，康帝去世于公元344年，那年楚太后只有21岁，而如今她已经48岁了。当桓温派人把草拟好的诏书给楚太后审阅之后，楚太后正在佛室烧香，一听内侍报告有紧急奏章，她便走出门来，倚着门看奏章。楚太后只看了几行，还没完就说：“我就知道是这个事儿。”随后，楚太后在文件上批复说道：“我到如今不幸遭受种种忧患，一想到过世的和还在世的人，就如同心如刀绞。”楚太后这是啥意思呢？意思是说，你们年轻人随便怎么折腾吧，我是什么都不想管了。其实桓温心里也是没底的，他也不知道这第一步能不能成功。在等太后回复的时候，桓温自己在办公室里紧张的坐立难安，汗流浃背，神情焦虑。不过等到看到楚太后的批复之后，桓温大喜，知道这最难的一关已经通过了，于是开始大张旗鼓的走流程。2天后，11月15日，桓温召集百官开大会，宣布太后诏令废皇帝司马懿。废皇帝也是有标准流程的，首先桓温同百官进入太极前殿等待，然后由都护烛瑶、散骑侍郎刘亨收回皇帝的印玺绶带。紧接着，皇帝司马懿戴着白色便帽，身穿单衣，走下西堂，乘着牛车出了神虎门。而在皇帝出行的一路上，群臣要沿途叩拜辞别，同时皇帝身边是由侍御史、殿中监等官员率领100名卫兵守卫。最后，皇帝司马懿被护送到东海王府上，昭示着废帝的结束。这一边忙活完废帝，桓温还要接着立皇帝，他又忙不迭地率领百官准备好皇帝御辇，到会稽王府迎接时任会稽王的司马昱继承皇位。司马懿估计早就被打好招呼了，就老老实实地端坐在家中，
听从安排到达朝堂，然后是更换衣服，接受喜寿即皇帝位。他便是东晋历史上的第8个皇帝，史称晋简文帝。自古以来，废立皇帝都会招致天下人的非议，而桓温此举也一定会遭到一些人的反对。11月17日，简文帝登基后的第3天，东晋朝廷接到奏报，说最近发生了一连串的谋反大案。所谓谋反案，其实是一系列针对桓温废帝行为的反击，主要包括3个方面的势力。第一股势力是现任皇帝司马懿的哥哥司马熙，第二股势力是颍川虞氏的虞倩、虞柔，第3股势力则是桓温的老朋友、老对手殷浩的儿子殷涓。为了将这些乱臣贼子斩草除根，桓温决定大开杀戒。谋反案送到有关部门的当天，桓温的弟弟桓密就提溜着新蔡王司马晃前往太极殿自首了。司马晃声称是自己跟司马熙、虞倩、殷涓等人阴谋造反，被桓密抓个正着，故此前来自首，将功赎罪。桓温听完之后，立即下令将上述人等全部逮捕。随后，这桩谋反案以意想不到的速度推进。仅仅2天之后，19日，桓温先杀废帝司马懿的3个儿子和他们的母亲，也就是那些所谓的血脉不纯的子嗣。又1天之后，御史中丞秉承桓温的旨意，请求依据法律诛杀包含司马熙在内的全部谋反罪犯。司马熙是简文帝的亲哥哥，就算简文帝保不住其他人，也要全力救下自己的亲人。因此，他驳回了奏书，要求有关部门重新审核名单，再报一版上来。桓温收到消息之后勃然大怒，心想：就连你这个皇帝都是我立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讨价还价？于是桓温亲自给简文帝上书，坚决要求诛杀司马熙，而且用词十分严厉，态度极其凶狠。面对咄咄逼人的桓温，本来就是提线木偶的简文帝只能无奈的流泪，亲手写了一封诏书给桓温，说：如果大晋国祚绵长，君侯您就应该尽力辅佐；如果大晋气数已尽，那我就给您腾位置，绝不耽误您进步。如果大家记性好的话，其实不难回忆起，大约在100多年前，曹操与汉献帝也曾经有过这样的对话。而桓温听到简文帝这样说之后的反应，与当年曹操听到献帝这样说的反应几乎是如出一辙，表现为大为窘迫，汗流浃背，不敢再言。之后，桓温依旧处决了包括殷涓在内的一批人，不过他也还是给皇室留下了一丝颜面，将司马熙、司马晃等皇室宗亲的死刑改为了流放。从11月13日桓温到达建康给太后做工作开始，到11月22日桓温杀反对派，前后共计10天。整体上来说，都属于桓温废帝的环节。不过，即便是废立了皇帝，那也只是篡位称帝这个庞大工程中的小小一环。桓大司马在这一环节做得十分出色，并不代表他在全流程上都能稳操胜券。比如说，以王谢为代表的世家大族们，很快就要反击他了。历史上看，除非权臣能够完全掌握中央朝廷，比如司马氏3代人把持大魏那样，如果不行，那么权臣最好的做法就是本人待在自己的霸府，而将可信任的人留在中央遥控指挥。当年王敦、王导和于兵、于亮兄弟也是一人在藩镇，一人在中央，所以按照惯例，废立完皇帝之后，桓温也离开了建康，返回到了姑蜀，而把心腹西超留在了首都。而就是把西超留下的这个举措，给桓温的篡位事业带来了不可挽回的损失。另一方面，被强行推上皇位的司马懿几乎每天都生活在苦闷和惊恐当中。10几年前，司马懿首次走上政治舞台，是何冲、楚侯等老一辈封建阶级政治家请他出山担任总理王大臣。那时他出山的目的就是抗衡桓温，但没想到这么多年下来，司马懿非但没有压制住桓温，反而让桓温的政治地位一路高涨，最终还把自己架在了火堆上烤。在日复一日的苦闷当中，仅仅登基称帝8个月的司马懿就病倒了。公元372年7月22日，司马懿暴病不起，眼看着就要走人。趁着还有力气，司马懿一口气给桓温发出4道诏书，说：我大概是不行了，希望在临走之前再见一面，快来快来。而桓温收到诏书之后，却罕见地拒绝了。他回信说道：陛下圣体不和，我也无所寄情，万事万物皆有盛衰，不见得都是坏事。至此危难之际，陛下应该以社稷为重。如今皇长子年幼，朝中可以辅佐新帝的唯有谢安和王坦之，陛下应该先把辅政人选定下来，让王坦之和谢安接受有关工作。至于臣桓温，如今已经位兼将相，而且年纪也大了，
已经不再适合做辅政人选了。桓温的这封信使人有很多疑惑。按照常理来说，皇帝病危，但凡有想法的大臣都应该像司马懿那样，一夜飞驰400里回到皇帝身边，先拿下辅政权再说。但桓温却偏偏不动如山，无动于衷。此外，一直以来人们都说桓温有不臣之心，因此他举荐王坦之和谢安的行为也让人充满了疑惑。有一种观点认为，王坦之和谢安都是桓温的下属，既然这2个年轻后生都已经成为辅政大臣了，那么桓温的地位就会在此2人的抬举下升得更高，高到摄政的位置。另一种田余庆先生的观点认为，桓温故意推荐王谢，其目的是观察和考验王谢等世家的反应，甚至是希望王谢家族主动请求自己辅政。但无论怎么说，桓温的如意算盘是打错了。桓温迟迟不来见自己，导致简文帝想死都不敢，他又苦苦支撑了6天，眼见着自己就要辞世，才不得不有所行动。28日，简文帝立了自己11岁的儿子司马曜为太子，又将小儿子司马道子封为琅琊王。随后，他下达了桓温的最后一道诏书，也是自己的遗诏，说：“大司马桓温依周公旧事，代理皇帝摄政。”紧接着，简文帝又补充道：“如果新帝可辅，君侯就辅；如果不能，君侯就取而代之吧。”实际上，这正是桓温想要达成的结果。桓温本来的设想是希望简文帝在临死前将皇位禅让给自己，如果实在不行，那就依照自己做摄政大臣。结果在这个关键时刻，由于桓温不在中央，没有掌握住皇帝这个终极大杀器，就给了王谢等人精准阻击老环头的机会。简文帝君自取之的诏书做成之后，恰好被王坦之巧遇。王坦之一听皇帝遗诏，深感国将不国，于是怒气冲冲地夺过诏书，返回到简文帝处，将诏书撕个粉碎。简文帝见状，无奈地说：“天下本来就是我意外所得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”王坦之则义正言辞地说：“天下是宣皇帝、元皇帝的天下，不是您一人的天下，您凭什么任意处置天下交给外人呢？”随后，王坦之对皇帝遗诏进行了些许的改动，删掉了摄政、取而代之等字样，转而将诏书做成国家大事一禀大司马桓温，如当年诸葛武侯辅佐后主，丞相王导辅佐明帝旧事一样。简单来说，桓温设想的禅让和摄政都没了，只剩下一个辅政的地位了。王坦之将诏书改完的当天，简文帝似乎像完成了历史使命一样，松了一口气，离开了人世。不过到此为止，桓温还是有一丝反败为胜的可能的，毕竟桓温手里有兵，整个东晋又都处于群龙无首的状态。如果此时桓温心下一横，直接带兵进京，武装给简文帝奔丧，那么仅靠王坦之、谢安等年轻后生不一定能阻挡他的篡位。但是王谢等人既然已经决定了倒还，那就一定不会给桓温任何机会。简文帝去世之后，有一个问题可算是难倒了东晋朝廷，那就是应该由谁来继承大统。如果在正常时代，这根本不算是个问题。先帝宾天，皇太子登基，这不是天经地义吗？结果皇权衰落的东晋，连皇太子登基这事儿都没人敢说，大家都在琢磨桓温的态度，甚至有一部分人直接说新帝的人选还是交由大司马来决定吧。这时候，另外一个王彪之站了出来，慷慨陈词地说：“天子驾崩，太子当立，这事儿跟大司马有什么关系？”王彪之跟王坦之虽然都姓王，但其实并不是一家。王坦之是太原王氏，一直以来并不算是第一流门阀，只不过是常年做桓温的下属，才逐渐走到了政治舞台的前端。而王彪之就更不行了，王彪之所在的琅琊王氏，早在王导去世之后，家道就衰落了。我们不知道王彪之、王坦之是否有过商量，但是有一个事实却不容置疑，那就是当一旦有人打开了反对桓温的口子，那桓大司马就不再是不可以触犯的人了。随后，朝廷按照王彪之的建议，决定立即请皇太子司马曜登基，即东晋孝武帝。短短几天的时间，桓温的梦想一败再败。到了新帝登基的那一刻，桓温几乎输得一无所有了，禅让没有了，摄政没有了，就连拥立新帝也没有他的份儿。似乎大司马只能端坐在孤雏大营里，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出局。那问题来了，他当初离开建安朝廷时，特意留下的那个西超，就没发现什么端倪吗？其实桓温将西超留在中央也是不得已而为之，整个桓家最薄弱的环节就是门丁不旺。桓温有4个弟弟，但这4个弟弟中，桓云早逝，桓密无能，
剩下2个桓霍、桓冲都对桓温的篡位行径表示不赞同，再加上此2人需要在长江沿线的数个重要藩镇镇守，这就导致了在兄弟当中桓温没有可用的人。而在桓温的子嗣当中，问题就更大了。桓温有6个儿子，其中桓熙、桓济不仅无能，还一肚子坏水。桓一智力有残障，连豆子麦子都分不清。桓欣、桓伟在史书上几乎记载不多，估计此时还不能为父亲担起担子。往后看的话，最有出息的应该是桓玄，可是这一年桓玄才3岁，所以这就造成了桓温能用的只有自己的心腹下属。但是问题就出在这儿，下属与上级有时候并不是一条心。我们之前在48期里就说过，西超是桓温的参军，谢安做过桓温的司马，王坦之做过桓温的长史。按理来说他们都是桓温的心腹，可桓温事前没有预料到王谢2人会联手阻击他，更何况西超与王谢都曾是桓温的下属，留西超在首都就一定能镇得住王谢吗？所以西超能做的大约也就是给桓温当个内应，甚至只能扮演一个联络员的身份，根本无力与已经联合起来的世家大族们抗衡。另外一边，桓温还在家里等禅让或摄政的遗诏，可等来等去，等到的却是谢安、王坦之、王彪之等人的吃干抹净，这就让桓温非常的愤怒。他写信给弟弟桓冲说，先帝遗诏对我的安排非常不好，我怀疑这是王坦之、谢安从中捣鬼。可是桓温跟兄弟发完牢骚之后就再没有什么动静了，反而是刚登基的小皇帝司马曜主动出击，先是下诏说，我将像对待先帝一样对待大司马，然后又说大司马是社稷依托，先帝在时就将家国之事全部都托付给他，如今内外事务也都由大司马决断。紧接着小皇帝又主动让谢安出使桓温大营，犒劳慰问，并赏赐桓温鱼宝鼓吹和武贲卫士60人。不难理解，小皇帝的所作所为都是为了消除桓温的怒气，也是给桓温一个台阶下。不过正在气头上的桓温并没有接受这些赏赐，而且同样的，桓温拒绝了这些赏赐之后，他便再次陷入了沉寂，并没有人们想象中的那样恼羞成怒、暴跳如雷，非要掀翻东晋不可的样子。桓温这一沉寂就是足足7个月，一直到公元373年的2月，桓温才通报朝廷说即将率军赶赴建康，拜谒建文帝的陵墓。面对此情此景，东晋朝廷的大小官员们再也坐不住了，大家心想，这威势逼人的大司马终于要做到最后一步了。桓温带兵进京的目的肯定是为了诛杀王谢等人，然后借着兵锋篡权称帝。因此一时间整个建康城里谣言四起，人心惶惶。事实上，桓温刚到建康时的架势也确实吓人。他在新亭大摆筵席，百官都在道旁叩拜，官员身后就是全副武装的甲士，摆出一副当场就要抓人杀人的样子。这时候王坦之因为篡夺遗诏的事儿首先坐不住了，他惶恐地问谢安说，老谢啊，咋办呢？今天我们还能过关吗？谢安则继续他一贯的气定神闲，给王坦之说，老兄稳住，晋作存亡就取决于咱俩死刑了。但王坦之依旧紧张的不行，见到桓温后哆哆嗦嗦，冷汗直流，甚至紧张到连手板都拿反了。而谢安就非常从容了，跟桓温该吃吃该喝喝，就像这么多年与桓温一同工作时的景象一样。而且谢安还发现了桓温的小心思，直言不讳地说，明公啊，我听说诸侯有道，当守卫四方，您又何必在墙后安排刀斧手呢？桓温闻言一愣，旋即哈哈大笑，给谢安说，京师虎狼之力，不敢不如此啊。随后便命士兵退下。至此，不仅王谢2人过关了，整个建康朝廷也都过关了。原来桓温此行的目的真的很单纯，一是处理不久前发生的妖道作乱的事儿，罢免了包括自己弟弟桓密在内的几个官员；二是去拜谒简文帝的陵墓。然而历史的吊诡发生了，桓温在祭奠完简文帝之后，突然重病不起了。晋书言之凿凿地说，桓温祭拜的时候，大家就感觉他的举动很奇怪。等到祭拜完之后，桓温登车，浑身冒汗的给大家说，刚才先帝显灵了。大家听完一回想，刚才桓温祭拜的时候就有些不对劲儿，嘴里一直念叨着臣不敢3个字，现在又说先帝灵魂显身，那肯定是先帝在质问他有没有篡逆之心。正当大家交头接耳的时候，桓温又开口问道，去年谋反被我杀的那个殷娟长什么样子？左右回答说，殷娟是个矮胖子。桓温沉默了一会儿，说道，刚才殷娟也在先帝身旁。这样一来，按照晋书的说法，
桓温突然病重，无非是史官想把桓温塑造成一个受了天谴的罪孽，是因为看到了先帝和殷娟的魂魄才一病不起。对于这样的说辞，我们在《晋书魔法目录》可以说是身经百战，见得多了。实际上，桓温的身体状况一直都不是很好，晚年的桓温患有严重的腿疾，而且似乎还有过中风后遗症。祭奠先帝之后，所谓的突然病重，大约就是慢性疾病恶化导致的。3月7日，桓温病倒，随后便匆匆忙忙离开健康，返回了姑苏大营。回到家之后，桓温经过反复思考，觉得世子桓仪的才能不足以保证家族绵长，于是决定将兵权全部交给兄弟桓冲。刚才我们说，桓温最后一次去健康的时候，因道士作乱而处理了几个官员，其中就包括自己的弟弟桓密。谁成想，此时剥夺了军权的儿子桓熙，竟然扭头就跟这个叔叔桓密以及自己的弟弟桓济密谋合作，准备直接杀了桓冲，武装夺权。或许就是在这个时候，即将走完一生的桓温，眼见着后人一个个都不成器，他不禁生出了一个从未有过的疑惑，那就是即便自己真的夺了皇位，这些子嗣能担负起来吗？当了皇帝又能怎么样呢？就是为了将这大好河山交给这些不孝子孙去祸乱吗？或许曾几何时，桓温真的想过做司马昭那样的人物，也曾确实像董卓一样废立过皇帝，但随着生命逐渐走到尽头，他已经不再奢望成为普天下的皇了。他所想要的，只是想要和历史上那些位极人臣的人一样，拥有酒席的赏赐。史料记载，桓温病重的时候，曾暗示朝廷为他加酒席，多次派人去催促朝廷。但西安王坦之知道桓温没几天时间了，于是开始故意拖延此事。他们先是找到了袁弘，希望由袁弘草拟给桓温加酒席诏令。袁弘可是大笔杆子，久居中书，笔法老辣，经常为朝廷撰写大文件。袁弘不知道王谢等人心思，于是老老实实地草拟了一份诏书，然后提请王标之审阅。王标之表面上赞叹袁弘的写作水平，然后又否决了这个草稿，说您写的东西确实好，但不能给天下人看。袁弘不知道王标之这话是什么意思，于是又把草诏呈报给谢安。谢安的反应跟王标之差不多，他一方面表示袁先生写的确实不错，但又指出草稿中还有几个地方需要修改。然后他给袁弘说，这样吧，诏书先放我这儿，我改好了再返回给您。可谢安这一改就是10多天，袁弘等来等去有点着急，就去问王标之，奇怪地问，你俩逮这份诏书使啥劲呢？就这么难写吗？事到如今，王标之也不隐瞒了，坦率地说，桓温的病是越来越严重了，估计撑不了多久，我和谢安都想再拖一拖。袁弘一听，一切都明白了，于是他也果断选择闭嘴，将诏书草拟的事儿完全交给王谢等人来安排。桓温并不知道朝廷里这些后生们在做什么，他还以为自己为大晋奔波多年，功勋显著，酒席的梳理一定能够如愿获得。在等到酒席的日复一日当中，桓温的病情开始恶化。有一天，桓温陷入了昏迷，半梦半醒之间，他看到自己在一艘巨大的军舰上，周围全是自己多年来的同袍战友，大家士气激昂，乘风而行，似乎即将在自己带领下投入一场战斗。只是桓温分不清自己究竟是在长江、黄河还是淮河，也分不清对面的敌人是胡人还是门阀，亦或是反叛自己的属下。恍惚间，桓温好像看到前面有人招手，那人似乎是自己的偶像刘琨，又好像是赐予自己名字的温峤，还有些像自己英雄般的父亲桓仪。望着眼前那些人，桓温好像有一种前所未有的如释负重感。他缓缓地走向前方。公元373年7月14日，东晋大司马南郡公桓温去世，享年62岁。视频的最后，我们可以来讨论一下桓温到底想不想篡位。首先，在客观条件上，桓温很清楚桓家的实力尚不足达到改朝换代的地步。刚才我们说，在同辈当中，桓温几个兄弟的才能都不堪大人，而唯一能扛事儿的桓冲本身权欲就不大。尤其是当桓温去世之后，桓冲不顾全族的反对，坚决要向谢安等人低头，坚持要把手中的权力交出去。最关键的是，桓温的儿子中成才的人也不多，即便桓温硬是要篡位自立，那恐怕等桓温一走，后人也难以招架，总不能让幼儿园还没毕业的桓玄来操持这份天下吧。除了客观上的问题，桓温本人在主观上也是有偏好的。从青年时代起，桓温就始终有个英雄梦。当年无论是奔袭2000里灭蜀，还是3次出兵北伐，亦或是主持土断和户籍改革，桓温的这些举措大多是有利于国家的，不能简单的定性为加强个人权威之举。另一方面，桓温最大的性格特征就是求稳，总是差最后临门一脚破釜沉舟的魄力和勇气。
当桓温发现王谢等世家联手之后，他果断放弃了所谓的非分之想，甚至在自己去世之前告诫弟弟桓冲不要与王谢等人作对，你不是此二人的对手。可见桓温对当时的政治生态是有着非常清醒的认知的。更何况从刘琨、温峤再到自己的父亲桓仪，都曾是为大晋流干了最后一滴血的英雄。桓温往年如此的跋扈，却始终不敢迈出最后一步的原因，也或许是想到了父辈们对他的期望。除了桓温个人层面，我们还可以依据桓温去世之后王谢等人的反应来判断。桓温去世后仅1年，那个所谓的曾经阻击桓温的王坦之也即将去世。临终前，王坦之曾写信谢安和桓冲，希望他们继续担起天下的重任，嘱托他们一定要勉力坚持，一定要把大晋的事业干下去。可见，即便是某种程度上的对手，王坦之也是十分认可桓冲的。而且，除了王坦之，谢安也对桓冲推心置腹。在后来的几十年里，谢安与桓冲的合作始终比较融洽，尤其是当淝水大战到了最关键的时候，有赖于谢安和桓冲2个老搭档，一人在上游，一人在下游，同心尽力抗击苻坚的100万大军，这才保证了东晋能够转危为安。这些都说明，在桓温的晚年，他应当不存在谋反的意图，不然王谢等人根本不会如此信任桓家的桓冲。那么桓温意图谋反的传言是什么时候流传开来的呢？大约是在桓温去世了约20多年之后。这个时候，桓温的小儿子桓玄走上了政治舞台，朝廷也这个时候开始传播桓温曾经图谋不轨的事情。可是此时司马曜已经做了20多年的皇帝，倘若多年前桓温确实有过谋逆之举，司马曜早就在桓冲交权、桓玄年幼的时候就把他们家给诛族了。那么既然桓温没有造反，为什么总是有一种造反未遂的感觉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因为他的小儿子桓玄确实造反了，不但造反了，而且称帝了，不仅称帝了，而且还一败涂地了。在传统观念中，本着痛打落水狗的原则，作为篡逆又失败的贼子，桓玄必定是要全盘否定，相应的也要把桓温身上的那些功劳也都否定。而否定一个封建政治人物最好的办法，就是把他塑造成反贼。如果你是忠臣，那你儿子为什么要造反？既然你儿子造反了，那你作为老子也逃不掉嫌疑，也是半个反贼。其实呀，关于桓温的问题，古人早就给出了回答。桓温去世900多年之后，朱熹在《诸子语类》中就曾经讨论过这个事儿。他说，桓温当初废立皇帝，讨要9锡，倘若再进一步做一个像朱全忠那样的20分贼，硬是要篡位，就以王谢那种修改遗诏、拖延文件的小伎俩，根本无法奈何桓温。王谢之所以敢触碰桓温的逆鳞，其实是因为他们都曾经常年在桓温手下做事，他们了解桓温，知道桓温必定不会做出出格的举动，更不会因为摄政9锡而伤害他们，所以王谢才本着加强中央集权的目的，联手上演了一场阻击桓温的戏码。只不过多年之后，桓玄篡位的失败连累了自己的父亲，导致史官在描写时一面说他是大英雄，一面说他是个大反贼。毕竟在这片土地上，成王败寇是铁律啊。